马桶啊，刚刚小。今天我到家，哎呀，我琢磨啥呢？嘟点火呀！这个故障应该是齿轮箱坏了啊。这个拆开了啊，里边就是这个构造，它那个上盖啪啪响啊，就是这个齿轮箱坏了啊，它叫齿轮箱。看看啊，这个东西就它不管用了，然后啪啪响。自动翻盖的时候上不来，嘎哒嘎哒嘎啪啪响啊，就是它坏了，咱们给它换一下它就可以了啊。这个齿轮箱的时候，再有3个螺丝啊，1个、2个、3个，把它拆下来就可以了啊。咱们给它拆下来，螺丝松开之后，是这个卡子，那么盖着它呢，所以呢往上一拿，那这个东西这一拽就下来了。要把这线拽出来，这个从这儿拽出来，把这线拔下来，这个就拿下来，拿下来了啊，就是这么个东西啊，拽下来就这么个东西。这是个新的啊，现在怎么拆的怎么装就行了。首先把线这块插在这块，这块给它装上。这边线接好了，松的卡在这块，把这个插在这个里边。插的时候有技巧啊，有好几个牙，你看到没有？牙都不一样，一定要对正了，对不正是插不上的。把这个孔里边有个6个牙，对正往里边一插。新那个就是对比一下啊，看看牙从那个方向给它转一下，如果牙不对，你是插不上的。看到这个不对，俩牙都不对，给它掰一下，掰过来了。现在你看俩方向都差不多。那么牙都掰好的时候，一下就插进去了，要不你插不上。老费劲了，大家一定要注意这个牙子。装好了之后，把这个外壳给套上，给它卡住。有问方向的啊，这种是对的。放上来之后，3个螺丝拧上。螺丝线装好了啊，把这个线插好了，这就是它的线，插好了，把线和卡都卡好了。